小姨妈妈，快快快快快快！干啥呀？我带你去网鱼，网鱼。这里水都没有，网啥鱼呀？快来吧，快来吧！去哪里呀？哇，你在这里网鱼，这是鱼吗？是鱼啊。哇，看看你能不能把它搞下来。哎，哦，掉下来了，我看看。哇，这是啥呀？杨梅啊，我以为这是鱼饵呢，原来是杨梅嘛，可以吃的，是不是？对呀。好，放进袋子。还有吗？有，你看。哇，这个不红，要红的，红的，你看那个红，对对对，这个，嘿，嘿，哇，哇，看看，哇塞，在哪儿呢？这儿呢。哇，红彤彤的，肯定可好吃了，放进去，等会儿拿回家洗洗再吃。哇，又得手一个！哇塞，这个更大，看看，哇，好漂亮呀，杨梅！哎呀，千万别掉了哟！一二三，嘿！哎，哦，掉到哪里去？哎呀呀呀！哎呀，到哪里去了？我的天哪，掉到垃圾桶里面去了！哇，这个被摔坏了，你看都流水了。又来哇，又来一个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就这么多，摘回家尝尝鲜吧。